我们的青少年班也可以啊，我们未来的普利新会班也可以啊。
啊，反正他就是准备一堂课吧，叫养生之道、有机农法之养生之道，一等养系列。他其实他来跟我讲10堂课，你觉得他对佛堂不会有信心吗？候选彰显都觉得一早生可能公要一信心走进去，这个时候你要引导他走入佛堂就简单。是。啊，所以就是这东西方法之一了哈，那可以提供给现场参考。好，那我们最后一组，请自动出场。稍微点的是各位浅浅，大家好。候选是第七组的代表哈。那我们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历年来表格显示入班人数的检讨。那虽然我们看了我们单位，我们的就是很保持的这个数字是很稳定的，不过我们大家讨论的结果，我们其实有隐忧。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老浅显都在递减，而由学界的人数都来帮我们递，所以说我们的人数是呈现一个正常的一个状态，但是这是一个隐忧啊，我们只能讲说我们还要这个再加强对这个老千这个我们不一般老千写的一种的那种照顾，还是说我们对去照去。对老先贤这方面，我们还是要再加强的。那第二个就是道路停止的原因，首先就是说我们的家访跟联系都不够频繁，对于这个就是我们这个一般的道歉，这是我们的那种那个联系度不够，所以说我们也就是说我们要排了一个月，有2次休息，有一次其中有一次是在启辉班的。拜一，预计在礼拜一的时候，我们就是会去家访，然后也顺便跟道亲讲说，礼拜天有启慧班，我们可以来参班，这是一个大家的一个共识。那过来就是道亲为什么会停止，就是说道亲对于道德信心不足，还有理念不够正确，产生说啊吾啊呵，啊吾啊呵，是不是？大家会不会遇到这样的道亲的一种反应？都是上面，我感觉有也好没有也好，不会产生一种那种积极的一种，对他产生一种信心，这就是我们要加强的一个地方所在。所以说我们除了说大家对这个沟通上，大家对这个大家的道亲之间的一个沟通，我们大家要那个尽量的去消除那种代沟。大家还要说对这个，对这个道亲的关心度，我们也要有，我们要去加强的，对这个整个道亲的关心以外，我们自己也要充实对道的一种信心，然后我们自己，然后自立，有一句话讲，己利利人，己达，对，这是重点，所以说这是我们这一组。对这个道路停滞原因的一种，是大家的一个共同看法也感谢大家。如果说报告不足或者说冒犯的地方，那么先我跟大家的设置感谢慈悲。好，谢谢我们的这个副总哦。那其实大家其实对自己的道路慢慢的有一些想法，找到问题的，那先把候选人的重点。找到问题了，这个问题绝对不是在别人身上，这个问题一定是在我身上。就算我已经很努力、很认真的，道路还没有很好，问题还是在我身上。中国大陆在那个开会有一句名言，我就提出来跟大家分享。他说呢，重点都在前三排，开会。坐足场有无？迄个因的迄个国会大会有无？出侪人，重点都在前三排，是啊，头前个拢大官啊。以我们道场来说，头前拢是啥？领令啊，组长啊，重点都在前三排。啊，问题都在哪里？
凤山主席塔，因为外方向的第二，是因为安娜、我自己没有出来以身作则，那我就不容易可以实现。问题都在、重点都在前三台，问题都在主席台。啊，所以各位先生，领导者的第五级点传师，他叫领导者，马奇尼亚尼叫领导者。我们在座的每一个前线，如果没有身担道职的，都是领导者。我们前道都有当过兵，对不对？对吗？没有。请问那个什么样的职称叫领导者？是营长吗？连长吗？排长？排长吗？排长下来还有什么？班长。班长，班长下来还有什么？副长。还有什么？日五的五长。什么什么长？副班长。副班长下面还有什么长？五长。五啦。对对，五。那几人为一五？三人。三人。你看你刚管多少？你管两百个，你是管三个呀？你未来你刚管有十个人？有啦哦，有啦。啊，所以你刚是领导者，是哦。在座的各位前线，只要你的下面有三个以上的前线，你就算领导者了。啊，所以问题哈、都在主席台。